放假了，终于不用再当牛马，享受自由自在的惬意生活，一头扎进阳光里充电续命。扑上野餐店狂炫三明治时，突然看见牛马在河边躺平，嚼着草泡着水，主打一个爱咋咋地的松弛感。咱就是说，合着人类累死累活，卷生卷死，到头来羡慕的还是动物界的摸鱼大师。早知道当初直接投胎当牛，主打一个带薪吃草供肥泡水，主打一个把老板画的自由大饼换成货真价实的青草香。